那我们全部连导演淳佑一起来拍个大合照，全部。导演，来。随意站，请入。要按照身高排列也可以。按照身高排列吗？这样子。这样子。可以可以。啊 ，OK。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对，女生在中间哈。好，来，大家视线统一，右边开始。右边格子大哥，统一右边格子大哥。然后右边上面。右边上面，右边上面，来下面这边，好，好，中间黑色帽子大哥，还有中间这个闪灯，江江的官方摄影，谢谢。好，慢慢移到左边，绿色。这些算是你们辨识到，只是要不要抓，一定要抓紧。还是必须要维持一种心态平衡。好，因为时间关系，我们可能就看个片段哦，请大家回去再看完整的。谢谢。谢谢。有长吗？谢谢。哦，大家都没有问题，很好，谢谢大家。对，问题都很难启齿哎。问题都很难启齿。你先好了，你开场啊。哦，你还有难启齿的，就要启齿了。是你那个特写被打手枪的画面，会很难拍吗？这个应该要先离场。这个应该怎么说？他高中生。哎，这是认真讲，性教育是要。及早洗澡执行的，对，这句要写出来。真的，我们性教育最好是父母要自己执行教育，要不然我们一直留给教育单位的话，会失职、会失格，然后也会失梗。讲完了。可以切入题目吗？切入题目，其实我觉得蛮不容易的哟。不论是他的执行面，或者是我的演出状态当中，导演会给的指示就是，哎，没有同步，感受有没有在同样的节奏上面，这相当不容易。除此之外，就是表演的技术部分，所以其实最难的是在如何心情上面，在导演的 monitor 里面可以看到的状态当中。完成这个事件是可以被说服的，所以技术上都不容易。彩排前稍微讨论一下。我没有经历指导带我们做过练习，所以前期在开拍之前我们就有做过蛮足量的排练。那个布江在旁边会很尴尬吗？好欸，因为也许可能是因为前面的练习太多次，到现场虽然是一开始有点要适应那个气氛上，但是后来只专注在他身上跟我本身要做出的就是算是李青青的工作，那只是还好。跟姐姐们聊天，然后其实导演他也给我了一本书，觉得那本书叫《手枪女王》，手枪女王，对，然后就是那本书里面其实看过去，他就是大概会简略去分，会以消费者来去分，就可能分 DA 选，就可能他是哪，就是哪一个国家会不一样，就是 target。就是在那个叫什么目标客群的那一种观念，然后就是会哪一个国家它会怎么样，然后哪一个它还分星座，然后还分了很多东西。实际上是个商业管理的课程。啊，你有问他星座吗？哎，假设星座。
反正那时候就是也透过那本书来去更多的去理解这个行业，然后主要还是会，应该说我后来把焦点没有放在这个行业太多，因为其实李青青他也根本不想要做这个行业的人，他只是想要赚一分钱的一个人，就过生活，然后快点赚到钱，然后寄回家里。所以可以看到李青青他在出现的那个样貌，其实也没有多么好打扮，然后怎么样，有时候对客人也蛮不礼的，就是一个工厂流水线的概念。哦，没错。嗯，对对。所以姐姐都没有传授你什么，或者跟你分享什么有趣的经验没有？反而是姐姐的，就是其他的姐姐，没有，就是姐姐她那时候她比较传送的是她当时来到台湾的一些经验，所以那些经验其实蛮宝贵的。就是对于我，其实我是一个从小到大都很被疼爱的小孩，然后我没有办法想象她过往的一些经验是那样，所以当听到的时候，其实蛮有多内容量可以去想，然后去分析看看他究竟过往过了什么样的一个生活。比方说，就是我是那一种过来台湾的时候，就是家里会定期，然后会给我一笔费用来去自助生活的人，但他不是，他就是要自己担保所有家庭支出的一个，然后要确保在台湾可以存活的方式，然后又。就是每一个月都定期回去，然后就是帮家里付了一些东西。还有说，比方说他就是社会对他的无善待嘛，就可能对他的一些言语暴力，还是对一些行为上的一些东西在。那他当时承受的是那样的一个生活环境，嗯。就可能我要放在我在他的位置，然后去想这件事情。嗯，那你第一次拍床戏紧张吗？紧张。那有什么指导？没有亲密指导。嗯，我们就是会有亲密指导，其实他蛮仔细的，他就是会让我们认识对方的身体，然后只是在拍摄之前，像我跟李青青跟老公那场戏的时候，在大家还没开拍之前，我们都会在里面，然后只有我们三个人跟那个拍摄环境，然后我们去再一次去认识对方的身体，然后我们就一次一次来，从穿衣服到裸一点点，然后看亲密指导他会随时的去看我们每一个人的感受。就能我的感受怎么样，对方的感受怎么样，有没有不舒服，不舒服直接说出来，然后我们随时做调整。连动作就很像一个舞蹈，嗯，就是一个舞蹈或者是一个动作戏来去执行，就可能一二三四，对，就是双人舞在执行上的状态，对，就是数拍子一二三四五，然后直接翻或之类的，嗯，对，就是一个有一种双人舞的感觉。所以接这个角色都没有犹豫过吗？有抗拒，对，毕竟尺度。我身体有抗拒，身体有抗拒。嗯，这抗拒，就是他会应该说身体跟心灵层面，然后就是我当接这个角色的时候，其实觉得很兴奋。我自己很喜欢有挑战性的一个角色。所以我就觉得，哦，这个角色其实很有挑战性，他可以体验了很多东西我之前没有的，或者是这个角色他的挑战性很大，因为他可以过一整个人的人生，或者是跟我很非常不一样的东西。那但是当我们排戏的时候，或者是当我们真是在下面的时候，那个我的肢体他会开始做一些反应。这个是我没办法去阻挡的那一种，就可能我比如说会直接肌肉硬啊，或者是肌肉比较紧啊，但这时候我也会觉得有点奇妙，因为身体它会慢慢的去认识对方的身体，然后当身体跟身体就是熟悉的时候，还是还有点认识的时候，它会开始肌肉它会松掉，
然后那时候会比较好执行。嗯，就有点像，其实两个人的虽然说是像是身体在拍戏，但其实通过意念的交流是直接身体上每一个触碰是都可以很明确觉得这个抚摸或这个搭上来的状态是合宜的还是对方有抗拒的，就很像触电一样，电量是多少其实马上可以明显的感觉得到。所以这也是刚刚在讲说为什么我觉得唐梅君的角色到后来会变得非常的柔软，因为不这样子我们的戏会没有办法走，因为他身体给出来的讯号是很明确的。即便我们在演出当中有的时候以前都会觉得就算不行也是闷着头，就是早一辈以前前辈都是说你是闷着头演下去，然后演到你害羞到不行然后你就过了，那就拍完了。然后想以前这种土法炼钢其实会在很多演员的身上留下很多的阴影或者是创伤，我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会发作，可是他会有一个我被迫要完成这件事情的感觉，而不是我身体主动要完成的。可是我觉得在我们的戏当中心情上面都算是我们有障碍，但是我们可以一起在这件事情他们意念上面一起去突破，所以我们肢体上面的问题就算没有那么大的困难，其实就过去了。对，所以你有过阴影吗？你有过阴影吗？我还应该没有。我曾经有过，以前在大学的时候就是演舞台剧，要演一个危险戏名是危险关系，就是以前的一个舞台剧跟电影，然后男子是一个非常非常情感这情场非常强烈的一个男孩，然后到处可以玩弄女子的爱情或者是情绪的这种这种渣男，但是那种高级贵族会做的，就是法国高级贵族以前的那种事情，就是你们都知道吗？不知道，就是法国所有的贵族其实生活都非常乱，概念上面其实是这样，那就变成以前是在演这样的角色当中，我们就会因为是舞台剧的排练，所以其实身体接触会很尴尬，然后就会一直跟老师说我过不去，然后每一次排戏都过不去，然后就说再过不去就没得等了，别人都好好的在等你，你就上去，你什么都不能做吗？这样，我就说啊，真的不会。可是那个时候因为不知道该怎么做，可是我们在学校当中，可能也因为以前年轻，所以老师在这件事情上面，我们戏只要牵扯到身体的接触，大家都是会觉得我完全相信对方这件事情就 OK 了，可是其实会有很多心理的疑惑，但很有趣，他也就有一天突然就我觉得我可以了，那戏就顺了，就是拍戏没有那个时间等你心里面 OK 啊，拍戏要能够走上来到这个对的点就要到对的点，所以亲密指导跟每一个步骤的身体接触，我们知道我们可以如何的触摸对方是很重要，如果没有这样硬来的要把戏拍完，我觉得每个人都还是会很受伤。所幸啦，从以前到现在的工作并没有留下任何阴影，对，没有任何人员在这个当中因为拍任何的戏受到伤害。一直要先发声明，是澄清一下。我分享一下我自己这一部分的那个亲密的戏哦，其实当知道有这样的一场戏要去演出的时候，压力蛮大的。为什么呢？因为当时社会上就是很多的这样的对 Me Too 氛围，正好是 Me Too 的对，然后有国外的啦，有什么又拿出以前的什么什么汤唯的啦等等的，到底真的假的？真的假的？那还好，就是说我后来到现场知道有亲密指导这样的一个指导在身边，就像江刚刚讲的，带领我们就像跳舞一样，一步一步的接近，一步一步的拉拉手，慢慢的去讲解啊、那我慢慢卸下心防，慢慢的，但是那不容易，就像英轩讲的不容易，真正的我们到底是白纯修还是勋哥在演，那个时候就是，而我们接触的越多，那个心里面的跳来跳去的东西越复杂，
真的有一点不好意思。那有一个镜头拍的时候，我有一点生理反应，我闪开了，我闪开了，因为我觉得那个如果说让对手演员不舒服的时候，我不晓得该怎么解释。可是你有带护具？有带护具，有一次我们在排戏的时候，有没有用棉被折起来挡住的那一次，正式拍是有带护具。但护具的话就是还好，就可以保护我们有不必要的一些困扰。但在排那个用棉被折上去的时候，那一次有点不好意思。然后导演说：“哎，勋哥你怎么了？”我整个想找个地方躲起来，就是没有办法控制，你知道吗？就是有点羞啊。那后来还好，就是说在现场正式排练的时候，经过排戏，经过亲密指导的引导，还有跟对手的沟通啊，两个人有一个共识的情形之下，我觉得那个戏就是导演这边抓一些镜头还是蛮 OK 的。对，这是我跟大家分享。那江江有感受到？有发现他有点反应吗？其实没有。没有，因为可能勋哥当时是说，如果排戏的时候，因为当下我还在自己在应该在认识自己，就是在努力的去说服我的身体说这是一场，就可能还在催眠的那一种，然后还在让自己身体放松，所以那时候还专注在自己的身体状态。对，就是当时还在专注在自己当下，还有老师他所说的一二三四我们要干嘛，就很怕自己还会做错。因为我跟勋哥在里面是有一个我要翻过去还是怎么样，只是那时候我很怕会压到他还是怎么样的，只是当时动作上还是要注意蛮多的。嗯，可能那时候我就是只有我自己知道。所以那我觉得那次我没有好好的顺下去走完，我就是怕那条线，你知道，就是那个界定，所以我自己。但至少程度上把握的还是很好，因为没有造成他任何影响。对，我有那个时候，其实你有点奇怪你在干嘛，或者说导演说：“哎，勋哥你怎么了？”我就只有自己知道，我赶快闪开来，先跳出来。所以拍摄那个时候有耽误了大家一点时间，这样。是导演有发现吗？没有发现。没有。我没有发现。只是觉得怎么突然？他可能觉得尴尬，但我没有注意到他有没有反应。顶多是觉得在尴尬，或者是哪里不顺这样子，要不要重新调整这样子？对。但那时候是排戏的时候。对。我困扰就是那一条界限啦。我生理反应的时候，再往下的状况，我没有办法去 hold 住，所以就对。这也是我第一次，我到这把年纪的第一次，对，我入行演员，然后这个年纪第一次有这个亲密的戏，这样，所以非常紧张，非常紧张。蔡英勋有过这种经验吗？我有哎，我其实连我男童的戏也有拍过嘛。哦，其实最大的状态会变成说，跟男生拍戏比较没有那么担心，因为，但其实现在想起来，哦，未来可能这件事情也是需要注意的。我不能因为他是男生，我就不用担心他的感触，因为我会担心女生的感受，所以我必须要让女生可以舒服的工作。所以哪边可以触碰，哪边不能触碰，我们确定好状态，那我们怎么样走来让这个戏变得很顺？因为我中间有碰到过。拍，他看那里就好。我说我有碰到过拍那种跟戏里面是我演性侵学生的那种老师，所以我也有跟女高中生对戏。但我知道这个对手是，我只要触碰到他，他是会有身体很强烈的直觉的抗拒，就是我坐下来，他身体就会倾斜，这么强烈，所以变成那我说这个到时候还要拍，会很辛苦，所以我们需要有一个身体的替身。然后刚好那时候的化妆师是他很同意愿意帮忙拍，然后我们再借着镜头角度达到这个有很强烈的意识侵略性就可以，不需要真的触碰到让人家觉得不舒服这样，所以能赶快做任何的调整都是让别人不会受伤的状态。那以前就会觉得跟男生拍我就
不用特别担心啊，要亲就亲啊，要摸就摸啊，就是大家都男生，我们赶快把这场结束这样。但现在觉得其实都是需要注意的。导演会觉得要赶快结束。对啊，你在对这样拍摄下来，你整个工作的状态，你在 monitor 上面看起来的感觉是什么？看起来哦，他跟你的感觉就两个人都很快乐的。那是你剧本本身就长这样。哦，有拍出吗？有啊，很 happy。老公那边就是我剧本，也就是没有要那么 happy。没有要 happy。对，所以可以感觉到他在努力 happy 一点点，他在努力 happy， 但是又没办法 happy。你是说白春秀吗？对对 ，OK， 对，可以感觉到跟两个不同的人的亲密关系的相对有明确的差异，对。然后这当然是他们角色的诠释吧，还有我们剧本要给的方向，不是说跨越诠释以外，对对对，其他的 happy 的。但其实很有趣的是，我们刚刚在一边看，因为我其实到现在才看得到，然后就在想说，哇，其实这两个男人对于青青来说都是两滩泥沼，其实走进去都是会一直陷下去的。如果不抽身，最后都是会被这种无力的边缘一直拖向一个会不知道去哪里的。就是如果习惯就好，如果我们早是用老一辈的说法，我们习惯就好，真的就会下去了，可能下一个生机就不知道在哪里。就是一线，你要逃出升天，然后离开这里，生机，我的生机，生机，对，我有没有机会可以好好出发的话，存活下去？你自己就等于是小王。现在对啊，就是小王，就是小王，渣，对不对？就是嘛，渣，就是小王。哎，没事没事，我没有跟你握手啊。戏外言和是他生活中的一个希望，死都不愿意，对的。对，是李青青生活中的一个小小的解脱。结果出来才发现啊，又是另外一个流沙，这样哇，赶快离开这样。所以其实到最后，我觉得李青青最美好的一个成员就是白嘉嘉，嗯，就幸好有白嘉嘉在旁边，就是从他刚来认识的第一个摊。到工作认识到第二个摊，其实白嘉嘉永远都在，然后他就是那一只，就是那一点很干净的，然后又就是很亮眼，然后又可以救那个李青青的一个角色。白嘉嘉有开心，16，哈，你开心吗？开心，我很享受，就是跟。像是爸爸还有嘉嘉姐姐对戏的那种氛围，虽然在戏里面是都不开心，对，都不开心，可是在戏外就真的是蛮开心的，就很幸运遇到，就是很棒的演员。你演的还比副奖多很多，你的作品比他多。前辈，没有没有。所以你也是高中是不是？高中对，高二。刚刚听这个成人话题，会不会很害羞？什么反应？什么感觉、啊？你现在都没有在现场吧？没有，就因为我把剧本整个看完，所以大概有看完，都有。已经有先打预防，所以已经有一个底了。对，说我不要演吗？没有，因为我觉得这个题材其实就是蛮特别的，真的。然后就是刚好。就有认识的人刚好跟戏里面爸爸遭遇就是很类似，所以我就觉得哇，怎么这么巧，我想把这个作品演出来，然后就让他知道。你这么小，然后身边有这么多，对啊，奇怪哦。没有，他是指哪一个部分跟戏？没有，他就是一个认识的人，哦，然后认识蛮久的，对啊。然后呢，你说遭遇是哪一部分的遭遇？就是也是取了那个，没有，就跟戏里面爸爸他的感情的状况有点类似，情感状况，嗯，情感状况。里面的你的原本的老婆是怎么样的？是原本没有呈现，没有呈现到这一个部分，对，就突然就有了一个，就是认妻以外的背景。我在想，或许他们也没有见过，就是生了一个小孩，但是他女朋友跑了这样。
long story， 跑路了，生了一个小孩，然后我老婆也带着小孩跑，就是两个男人都是失婚的，很有限哈、版面有限，篇幅有限，对，那你们两个的文戏超多的、欸，好几场我看到都清到不。你还在学好不好？我刚看的时候实在印象很深刻。我之前也一直会想说，哎、欸，有人亲嘴不会有声音的吗？哦，所以你就尽情的表现出来。没有，因为以前有拍过戏，然后人家说，哇，你这个拍的又叽叽喳喳的这样子，不是叽叽喳喳，就是吱吱吱，只有各种亲的声音这样。然后我就想，嗯，会不会只是离麦克风太近？因为只是有收音吧。对啊，对啊，因为你自己的耳朵，你不会专注去听你们结婚的声音吧？哦，对对对，所以。我其实不记得我们很多吻戏啊。哦，我们很多吗？没有，有的是他们后来各种吻，后来熟悉之后，有时候可能，比如说道别的时候，他突然觉得道别可以吻，他们就自己吻。啊，道别可以吻，对啊，就是如果是在情感状态当中，这剧本没有的。对，自己加的，自己加。就屋顶的道别是很自然，很自然。因为就是道别那一场。哦，你觉得亲的鸡仔？自己加的比较。哦，你说自己加的分手那一场。对，我那个是本来就设定的。哦、oh, ，那自己加的是哪一场？自己就是在屋顶，我要去上班了，他要去上班，对，就一下，就一下，对，他们下后来可能有习惯了。哦、oh, ，离开那边的 ，OK。那你现在重播看看，因为哎、欸，不要这样，离开那场戏其实很不好拍，因为我们有讨论。我角色的形塑变化跟原本已经开始不太一样，所以剧本到这边我们应该要怎么走会比较顺，所以我们其实做了很多的讨论，因为看起来突然变成这样的话会有一个很大的落差，那我们在讨论如何让情感上面会顺得过去，这些台词会讲得出来，我们其实当天晚上我们也花了快一个多小时在慢慢一步一步的架构中间少掉的那些片段是什么，然后把他的情感状态慢慢架构的完整起来，我这边情感状态也完整起来，然后两个痛苦的人到什么状态之下该怎么做，各种挽回，男人以为的挽回就是我以为这样就可以挽回别人吧，所以他那边是一个无力的叽叽喳喳，无力的想要挽回，但是无力的又大又湿的吻，对，就是因为无力了，所以很用力，对，很用力就很想要就打出来，我很想要，对，我很想要这样，我亲一亲就可以亲的回来一段爱情嘛，对对对对对，所以你才会觉得他特别用力，我这样拥抱就可以抱得住我这个爱人不会离开嘛，对，其实就跟这个纯修最后他是用抱我，他说了，我这边是直接去抱，其实意思是一样的，两个都对这件事情没有任何可以往前的空间，以为这样就可以试着留下来最后一点点的情感。他那一场抱我，我都以为他会拿刀出来捅他。我刚刚对不对？你这样觉得吗？门一开就觉得恐怖片，有门一开这个脸就是好像对不对？来寻仇是不是？导演没有拿道具给我。OK。如果有的话，那个戏可能走歪掉了。哎、欸，但是其实认真讲。现实当中很容易这样情杀、啊，对，很有可能。我们真的社会新闻看太多了。太震撼了，你那个角色。对，所以发现他是情色场所的人，然后又发现小孩不是亲生的，他很痛苦哎、欸。他比较痛苦吧？对啊，痛苦，很痛苦。对，那个时候，所以我那场戏我很。啊，我不知道要该怎么样去进去那个角色的时候，演成一个杀人犯，很想内心是那样子了。对对，已经这样子嘛，他就想说，要么就玉石俱焚，或怎么样的，所以最后只好把他吞回去。我说他的交友社交状况有问题，所以这个人最后一切还是吞回去了，自己承受这一切。对，虽然啊，但真的。我在癫狂的时候，任何这种 crazy 的想法，其实都一定会闪过一下一下一下。是是是是是，很恐怖。然后又啊，你怀孕了，对。不过还好有剧本，让大家不要走歪掉。就杀不了别人，最后就他自己。对，做了他自己的，也是很像他的风格。这个人压抑的风格，很悲剧的一个角色。没错没错。对他的交友状况，真的就只有买来的老婆跟前妻留下来的小孩，大概就这样子，生活圈就这样子。哎，好难受，好难受。刚看了，就是
看了有点，看了任何看的人都能理解吧，有点压的，这样的人小人物啊，边缘人。那我觉得开心的是演这个角色，也适时的让这个问题好像被大家看到，有这些人需要多一点的关注，这样。而且戏里安排你跟妻子互动的，好像也不是，就是你也不会虐待他，也不会打他，其实你对他还蛮温柔的。所以你可能又更难想象他做这个选择。对，因为跑掉就跑掉了嘛，买来就买来了嘛，所以希望能够珍惜。好像就只有这些了，因此也很想要去跟他交流一下，真正的爱他，可是却没有得到，所以就开始有很多的对问号。其实常常会有问题，就是男生都不理解哦，这个到底这一段关系是怎么结束的，什么时间点结束的都不知道，搞不清楚哦。对，或者是被结束也不知道，就是他从头到尾他没有做错啊。为什么这段婚姻会没有，上一段婚姻会没有，就是为什么会这样？就是小王嘛，小王嘛，小王，对不对？一直裸露。对，我们问号吧，小王吧，小王吧，小王吧，问号，小王吧。那其实在这里应该可以说一下李青青的心情。的确。的确，在我们刚刚看了一些片段，然后还有剧本，其实呈现白春秀其实他人蛮好的，其实李青青他也知道他人蛮好的，但是有时候这个是对李青青来讲的话也是一种压力，就是其实他一直忍受一个人，就是对他来说这样不是一个生活，因为一直。就是怎么样会有一个人就一直以来都对你好，然后一点发脾气都没有，然后一切什么都没有，然后他连发脾气的话他都会在厕所甩东西，然后会做一些情绪压力给我看而已。对，然后就是会，然后这样累积五年，然后他一见到我他说哦你好美哦，你好棒哦，你好，就我好喜欢你，然后就是我们这个月来了，我们做好不好？然后就是就是他会一直捧你在手里，捧到很可怕，然后捧到你心里会觉得这个是一个很，他一直很想摆脱这种生活，因为他也知道这种生活不是真的，就是在现实生活中怎么样可以让，就是这么可怕的事情出现，就是他也很明知，就是社会议题这么多，恐怖情人这么多，只是他很想要赶快摆脱这个生活，他想要属于他自己的比较正常一点，就是他一直寻找一个幸福的一个正常的一个他可以去主控的，但是不管是白春秋的生活带给他的带给李青青的生活，还是唐梅君带给李青青未来的那个想象中的生活，其实都是他们自己想要的，然后都是他们自己就是压在李青青身上，然后想要李青青去圆满他们的生活，但李青青就是不想要那样，所以到后面才选择。也许大家会觉得李青青有一点是不是太自私了，是不是李青青太为自己着想，但是这五年以来的压力真的是太，就是承受不起。然后他只想要摆脱这一切，就是他只想要为这一刻，突然他有了这个生命，这个生命带来他的一点，就是一个急急想要突然摆脱的机会。就是他只想要抓紧这个机会，虽然只是五秒，但我现在我知道说，如果我做出这个选择，我之后也许会直接摆脱了，要么一，要么是零，的那一种。所以，李青青，我觉得我现在呈现了李青青，也许有很多东西都没有像我们在养生馆看到的那一些。就是姐妹们她们所过的痛苦，或者是也许她们过得比我痛苦100倍，但是其实我现在承受她们的一点点，我已经就是有时候会有点压垮的感觉，就会就是有点承受不住了，所以很怕，所以大家就是请善待
是所有姐姐们，就是他们真的很痛苦，然后就对，自己在跟他们对谈的过程中，他们有讲到真的很痛苦的那一部分经验跟你分享。我觉得有时候是他们表现的越灿烂，他们会埋不住他们的那个痛苦之中，就是很多人他们就很容易去表现哦，我好累哦，我好烦哦，怎么样？但其实他们还好，但有时候我很好啊，我现在过得很棒啊，然后就是我每天都可以把一些生活打理得很好，但是当知道他经过的哦，他什么？应该说他哪一个时间来到台湾，他来到台湾是以什么身份，那个身份的社会怎么样对待那样的人，应该会感受的蛮大的。就我觉得我自己的理解是有一批很多婚姻中介吵过来，现在大概30几到40几岁，那个时候的如果他们遇到一个丈夫是人还不错，可能算是幸运。但是现在20几岁的，就是婚姻中介相对再少一点点。然后这一代因为网络发达、资讯发达，我觉得他们会更不会因为哦你不会家暴我就满足，就是他们会更觉得我们要的东西不只是这个。所以我的观察是，有一些他们会用一些方式去避开，可能跟这个婚姻有太长远的牵扯，比如说不生小孩。或者是其他方法来台湾，就是然后可以不要有承担这种一个小孩就是一辈子的责任这个东西。对，所以我觉得我这是拍一个快要取得身份的世代的新住民，就是比较像是现在20几岁比较新的新住民，从他们的观点去看，对，比较不同。我想他心里面会是避孕这样算拍卵期。算老婆的排卵期，老公会算，但是他有偷装避孕器。他是怎么发现他怀孕的？他有一次在厕所验孕的时候，他在厕所外面问他是不是怀孕，就有怀疑了，但是不确定。所以后来去养生馆是想问他这件事情，对。英轩拍亲密戏需要跟女友报备吗？有啊，都知道。哦，真的要报备啊？这么深入？不是，因为他不会担心这些问题，然后他会说哦，要拍就拍啊。哎、欸，这么大方？不是，重点是拍的不对，他就会觉得那你在演什么、啊？加亲吻戏的话也要。这个。没有，我们没有讨论。没有这么细节，所以我们今天通通把这个写在标题，大概你就会看到了。对，大概你就会下标题说，哦，高彦轩拍戏拍吻戏，自己加吻戏都没有跟女友讲，然后就下这种标题嘛，就是不要吧，好不好？没有，都是导演加的，都是导演加的，不是。对，我们是依这个状态如何要往最严格的戏剧角度去推进，我们才这样做。他不会绝不是随便自肥。追问你说今天床戏拍的怎么样？也、欸、不会，不会，就略过了这样。就是会直接看结果，我们大概都会讨论。他是会看播出的人，他会大方的跟你看你的，他都看播出啊，拍的亲密戏或者什么，都看啊，两个一起，都看，你看，就是他会很严格把关我的作品做的状态怎么样，我演的状态有没有符合情境的。样貌，我原因这么严格啊？对啊，因为他是对看戏，我们看戏是很认真的。他会呛你哦？你有被怎么样？我应该之前是这样，他看过我蛮多作品的，然后一直到咒的时候，他说啊，你终于拍了一个好作品。或者是看到那个女孩上床，就说哇，你终于拍了一个真的是好看的戏耶。就是会觉得看到好看的东西跟戏跟节奏跟所有的状态都很对的时候很开心，因为我们喜欢看好看的戏，我们对于戏剧的 eager 是很强烈的。所以我分享一下，就是说我其实我没有跟我太太讲，我没有跟我太太讲说有这样的亲密戏，
可能是我一直以来都是配音都是幕后的，我要怎么样就是，有一支麦克风我怎么样演啊都可以哈，毫无尺度都可以。但是如果在镜头前面的时候，我觉得会有一些负担。我演戏资历没那么深了，我大概待10年嘛，啊，尤其这又是我第一次的这床戏，所以我没有跟我太太讲。一直到现在都还不知道，那别看新闻就会知道你有。对，可能对。然后我也是有儿有女的，然后我现在也是在学校里面担任家长会的委员，所以我在想说是怎么样。然后我记得还问一下那个佩华博瑜这边说这是什么级，12+，那就还好。分得很清楚，小孩还没有12岁，是对，我是小孩是6年级，最小的6年级，对，最小的。但基本上他们都知道爸爸的工作是这样的，对，爸爸的工作是演员。但这就是一个很好切入进行家庭性教育的一个时代。但画面看起来虽然是这样，可是一切都是在技术上面的控制当中的，这绝对是。小孩一定会问说这真的假的啊？对啊，他们很爱问这个。对，我就会分享我们在拍戏的过程里面，我们怎么样一步一步的引导导演怎么来带，然后镜头的借位等等的，会让他们知道。对，他们很想知道为什么会是这样。是，我觉得有这样的角色演出，我觉得也是很好的一个教育机会了。对，是学校的家长会。对对，我现在是家长副会长。有几个副会长？副会长，你会叫他们看飞猪吗？一定要在我们的分级制度里面允许的状况，才会是我们的对象。对对。有几个小孩啊？3个小孩。最大的已经可以看了。可以，大的可以看。小的话就是。最大的几岁？啊，最大的就是十二十几了，二十几了。哦。最大的。